大家好，看安吉拉一边吃一边往上面看。我大舅哥回来了，他们家距离我们家很近。什么？看这个还在地上爬呢。马上一岁了啊，还有两个月就一岁了。他是一月份嘛，一月份出生的，还有两个月一岁。他们吃东西，往地上撒的吃的，还有这地上是撒的水。这个在这跳舞呢，一拍的不跳了。收拾的差不多了，刚刚我把床组装好啊，床已经组装好了。这两个，什么东西基本上已经算是收拾好了，收拾好。然后就是今天下午房东跟我们说，明天他准备就是拉过来一套这个柜子，柜子也就是说放那个碗啊盘子啊什么东西，然后再拉一个床过来放到我们这个住的地方，然后我们住的这个地方，然后房东说给你们拉一套新柜子，还有床，还有那个床台柜啊，床头柜，然后就是说你们用，因为我们这个屋子里面目前来说没有天然气，还有就是和我们租房子同一个价格的房子啊，稍微会比我们的房子稍微有一点大，这个房子这个客厅太小啊，所以房东说明天给我们拉过来一套柜子，但是房东说是新的，这一套新柜子啊，我们不能搞坏，搞坏了我们自己买单去承担这个柜子的价格，自己付款，也就是我们把它买下来，如果搞坏了，没有搞坏，然后也就是说我们用，等我们不在这边住了，然后他检查没有坏，然后就是反正也没有押金，我们直接就是走就行了。安吉拉小时候买的洗澡盆，安吉拉又把它扒拉出来了，刚收拾东西的时候安吉拉看到了，非要拿出来。这两个一直在这里看。怎么了？没呀，没呀，没呀。这几个人在这玩嗨了。哎，不够 slow。看萨迪卡高兴的，萨迪卡还鼓掌呢。不够，不够。那萨迪卡一直在这看。这里还有一个呢。萨迪卡拿着那个鞋子在那玩了。大舅嫂子出的奶茶
和大舅嫂子帮忙收拾屋子，收拾了好几个小时。看我丈母娘的药。哎哎，第一个，第一个。哎哎，你慢一点，安吉拉让他坐呢。啊，叫他缩起来，叫他睡觉呢。安吉拉睡觉。看这屋子里面还有很多东西没有收拾呢。这电视，哎，电视明天挂在这里还是这里？啊，这里，我老婆说挂到这里，这里有擦板，挂到这个门上面去。然后这里有床，坐在这床上面，这边也有椅子，然后看电视就坐在这上面，哎，挺好的。这两个玩的，玩高兴了，你不要把它拉倒了，哎哎。安琪拉等一下一拉一滑，然后直接就把这小家伙拉倒了。啊，安吉拉让他走了，走了走了。哦，安吉拉让他走，他不走。安吉拉一巴掌打过去了，幸亏我拦住了，不拦住安吉拉又打了一巴掌，然后我把安吉拉拉走了。不让安吉拉拿着这个东西玩了。看，安吉拉又开始跑到这边来了，又钻到床下面去了。出来，出来！嗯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赶紧走，快点，快点，走，逃，逃，啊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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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赶紧走，等一下打你，你不走，打屁股。快点走，拿过来，卸个钉子，把表挂上去。啊，这里面空间很大啊，看、啊，到时候把这里面的我们家还有很多东西啊放到那里面去。等一下，准备睡觉啊，现在已经十点了。时间不早了，明天再收拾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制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视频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是阿阳。